风冷热泵不选R134A 和R123而选232，核心原因在于综合性能与实际应用时，配性一是232单位容积制冷量更高，实现同等制冷制热效果时，冲注量比2134A 减少约30%，比2123减少约40%，能降低系统成本与泄漏风险。二是虽232 GVP675 高于2134A 1430，此处为数据对比和212377，但2123常压下沸点高，适用于离心式冷水机组，不匹配风冷热泵的工况。2134A 冷凝压力低，制热性能衰减明显，而232的压力特性更契合风冷热泵的冷暖双工况需求，且其 ODP 为0，可满足基础环保要求。232凭借是配的工况性能与更低的实际冲注量，成为风冷热泵的优选制冷剂。而21342123因工况匹配度不足，综合能效劣势，难以满足风冷热泵的核心使用需求。感谢观看。